7月31日，黑龙江省兰溪县境内发生枪击案，致两人死亡，一人受伤。截至当晚23时，持枪杀人犯嫌犯已被警方锁定，警方专案组组织警力全力追捕犯罪嫌疑人。记者当晚20时许赶到发生枪击案的兰溪县工商小区，看到警方拉设的警戒线仍未解除，只允许部分死者亲属靠近发生枪击案的建筑。据介绍，兰溪县公安局110指挥中心7月31日11点20分接到报警，报警人称在北安乡龙胜河鱼池附近被人拿枪追赶，并且已经有一人被枪打伤。指挥中心立即指派北安派出所刑警大队出警赶赴现场，经警方调查，犯罪嫌疑人于某在兰溪县工商小区用枪将被害人毛某、王某打死后，开着被害人毛某的丰田车到兰溪县北安乡龙胜河河套内用枪将李某打伤后逃跑。当晚22时，记者在兰溪县境内多个路口看到有武警、特警队员设卡盘查车辆，目前省市县警方已组成专案组全力追捕犯罪嫌疑人，具体案情正在侦办之中。